叔，这里1瓶3.8万，侬手上泥擦擦干净好吧？碰坏了你赔得起吧？我是来看房的噻，以后方便给我儿子带娃儿。哦哟，真想买房的人谁会拎破塑料袋啊？真是拎不清。没钱就别装有钱人好吧？我今天还有大客户要来，别在这儿浪费我时间，真是参台。怎么着，父子俩一道来演双狂啊？这套房我已经合法付款完成网签，今天带我爸来确认交付，你们连业主家属都不接待。合同付款证有，现在打印店什么东西做不出来了？穿成这副样子也敢过来冒充业主，真是笑死人了。这是我儿子的东西。你们父子俩演的还挺全套嘛，一个装买房，一个装老板。怎么，工地砖头搬久了，真以为楼是你们盖的就是你们的啦？香窝人就是爱做白日梦。把脚拿开。打印点几毛钱一份的假文件，也值得你结成这副样子，好笑呗。你看不起我要得，莫能够说我儿子。我说错了吧？侬儿子这一生不就是刚从工地保出来的？你们这种人我见得多了，进来蹭空调、摸沙盘，拍2张照片为乡下吹牛，说自家在城里看打平层，真是不要面孔哦。我刚从项目现场赶过来，安全帽还放在车上，确实不像个来看房的客户。可我没想到我爸只是想看看，以后带孙子的家就要被人这样踩在脚底下羞辱。哎呀，王姐，您可算来了，外面热坏了吧？我特意给您冰好了瓶水，您上次看中的那套楼王，我一直给您牢牢留印着呢。这售楼部现在怎么什么阿猫阿狗都能进啊？一股土腥味儿，实在不好意思，王姐，2个蹭空调的，我马上就把人请出去，绝对不影响您看房。我们不是蹭空调的，我们也是来看房的噻。你看房？看哪套啊？地下车库吗？现在有些人啊，真是一点自知之明都没有，月薪3000也敢进3.8万1平的楼盘。可不是嘛，还非说自己有预约，刚才还拿假文件冒充什么股东，真是笑死人了。你确定不核实？哦哟，合成啥啦？合成侬的工牌还是安全帽啊？阿拉这是高端楼盘，不是啥老屋市场哦。姑娘，我刚才问的就是这栋9号楼1单元13层那户噻。不要乱子呀，搿套是王家看中的户型，168平南北通透，总价600多万哦，侬买得起不啦？就瞎问。我想给我娃儿凑首付嘛，不够的我再想办法。首付？哦哟，侬那只塑料袋里装的是现金还是馒头啊？亚嫂，不要搞笑了好吧？侬这种家庭啊，惨一辈子也就够买只厕所。道歉。侬想干啥？想动手打人是吧？保安，保安人呢？快把伊拉赶出去！夜亮跑到搿搭来闹事，摸脏阿拉书品，还拿假文件来碰瓷，影响阿拉做大客户生意，晓得吧？小陈，赶紧处理！我今天要是被这种人恶心走了，你们经理知道吗？王姐，侬放心好嘞，侬可是阿拉贵宾客户呀，经理都关照过啊，侬的事体肯定优先备呀。听到不啦？人家是真金白银的客户，随手就能交20万定金。侬呢？一身泥兮兮的，带个老头过来，装啥孝顺啊？真有本事吗？先把侬爸身上这件破衬衫换掉呀！算了，娃儿，我们走嘛，莫给你添麻烦噻。擦啥擦啦？假货就是假货，擦干净了呀，便不能真的呀。你刚才说这套9号楼13层？对呀，王家有实力的呀，不像侬么只会嘴巴硬。通知项目负责人和法务，立刻冻结9号楼。哦哟，装的还挺像回事哦，还法务，还项目负责人，侬当自家是啥人啊？小伙子，差不多得了，没钱不可怕，没钱还装就难看了。最后一次机会，给我爸道歉，把文件捡起来，双手递给他。我给他道歉，你配不啦？一个乡务老头跟臭工地的，侬们还配了让我低头？今天我就把舞摆在这里，侬们要是真买得起，搿里一套房，我当场给你爸鞠躬道歉。爸，别怕，
今天谁欺负你，谁就按规矩承担后果。经理来了。经理，就是这两个农民工跑来闹事，还伪造购房合同冒充老板，侬快把伊拉赶出去呀！王总，实在抱歉，让您受惊了。法务我带来了，今天您签认购书，所有条款现场给您核。你们售楼部管理真差，什么人都往里放，太影响体验了。经理，就是伊拉两个人啊，穿得随随便便闯进来，硬讲自家买了9号楼，那张纸就冒充业主，还讲什么搿项目是他负责的哦。我看你这身装扮不像是预约客户，冷冰冰的。你是来找人还是办其他事儿？你连我是谁都没核实，就直接定性我是来闹事的。我没必要先查你身份，想进来歇脚乘凉，我可以让人给你倒水，但拿假文件糊弄销售，耽误大客户签约，这个性质就完全不一样了。不是这样的噻，是他先开口骂人，还拆了我娃儿的文件嘛。侬不要乱讲，侬儿子拿假东西出来，侬也跟着打枪哦？哪家正经看房客户穿成这副样子啦？侬手里搿只塑料袋攥得那么紧，装的不是什么上不了台面的东西吧？穿成这样来买几百万的房子，看着是有点蹊跷。给我爸道歉，调出今天的完整监控，再核实这份文件的真伪。监控不是随便什么人都能看的。法务，你过来看看他这份东西，别让他拿着假文件在这讹人。不要急着碰呀，先搞清桑真假再说，别到时候沾了什么说不清桑。你再碰一下试试。经理，侬看呀，伊威胁我。报警吧，这种人不处理，等下赖上我们怎么办？报警！报警？我们没偷没抢的，凭啥子报警噻？就凭伊拉拿假合同冒充业主，还逼阿拉必须把伊拉盗起，把伊拉房子，搿不是扰乱秩序是啥啦？听见了，他刚才还说要让人滚出项目。你们咋个能这么乱说？我们就是正经过来看个房子嘛。还正经过来看房哦，亚叔，不要演了好吧？侬这边经过几次售楼部啦？晓得贷款流水哪能开伐？晓得契税要几个点伐？侬连样本搿个门槛都不配打进去哦。娃儿啊，我们走嘛，我不看了噻。爸，今天不走，该说清楚的事必须说清楚，这可由不得你。是谁报的警？现场什么情况？民警同志，你们可算来了！伊拉父子俩辣搿搭闹事哦，拿假购房合同冒充老板，还威胁阿拉不把9号楼留拨伊拉，就让阿拉全部人丢工作，影响很恶劣。我们今天有重要客户签约，他们明显是来勒索的。你们什么情况？我爸来看房，被销售辱骂，文件是真的，监控也能证明。真啥真啊？侬要是真的老板，我还是董事长夫人嘞。小伙子，做人要脚踏实地，要是在项目上做事，就本本分分做好本职，勿要学网上那些装腔作势的套路，害得你长辈也跟着难堪。我娃儿才不丢人噻，他从小就要强，他要强到搞假合同啊，要强到带亲家一道来演戏啊。爷叔，侬可真会教小孩哦。10分钟内带购房合同原件、付款凭证、网签备案信息、交付通知单到星河云维售楼部。董事长，您在现场。我爸被人污蔑闹事，被人当众辱骂，通知总裁办、监察部、品牌部过来。哎呦，还董事长嘞！经理侬听到吧？伊演的还上头了不？哼，民警同志，你们也看到了，到现在还在冒充高管，建议带回去好好调查。先生，如果文件无法证明，你们可能要配合进一步核查。可以，但在总部到之前，谁也别碰我爸。还护着呢，父子俩一搭一档演双簧，今天一个也走不脱。等会儿进了派出所，看侬那挨哪能装。你记住你现在每一句话。我记着呢，我还要当着所有人的面讲，侬们父子俩就是想房子想疯了，想占便宜想疯了，跑到高端售楼部来讹房源。经理，赶紧让民警把人带走，我的合同还签不签了？同志，请先把他们控制起来，影响我们正常经营了。民警同志，侬们看呀，伊还想动手！莫碰我娃儿！爸，都停下！谁在推搡，依法处理。
又来一群搭戏啊，也来挺像回事哦。董事长好。董事长，项目公司购房合同原件、开发备案资料、董事会授权书都带来了。董事长，监察部、品牌部、集团法务都已到场，随时配合处理。爸，先坐起来，其他的我来。娃儿，算了嘛，都是点误会噻。误会？你们演的还挺全套啊，找了群演是吧？还董事长、总部人员，真当阿拉售楼部没人见过世面啊？对，这里是星河云庭售楼部，不是拍短视频的地方。保安，把门口看住，别让他们扰乱经营秩序。你确定要让保安拦集团总部的人？集团总部？证件呢？预约呢？我作为案场负责人，没接到任何通知。随便拿几张盖红章的纸就好冒充总部啦？现在打印店啥章做不出来啦？这阵仗不像假的吧？我就说嘛，真是董事长会让自己亲爸穿成这样来售楼部？爸，别遮，这是证据。先处理伤情，现场都不要再推搡，你们双方把话说清楚。民警同志，麻烦做现场见证。我父亲受伤，玻璃有剐擦痕迹，谁动手、谁指挥、谁阻拦都需要固定。是他自家摔的，侬不要想拦我。请民警见证。涉事工作人员先登记身份和联系方式，相关公司设备和资料先不要动。谁允许你们拍的？这里有客户隐私，马上停下！我们只固定现场物证，不对外发布任何未经核实内容。大家都趴下来呀，看看这些假文件多逼真，红章、授权书、短视频道具组挺下本哦。这是集团原件。原件？侬讲原件就是原件啊？我还讲我是集团老板娘嘞。民警同志，文件真伪没核验前，我要求他们全部退出售楼部，他们是有组织作秀。既然双方说法不一致，文件可以核验，人也可以查身份，但在核验前，谁都不要再刺激对方。可以，但陈丽售楼部经理王姐、2名保安暂时不要离开，玻璃别动，监控别删，文件别碰。凭啥不让阿拉走啊？侬还想非法拘禁啊？你怕核验？我怕什么？我怕你们把短视频道具当真，把售楼部搞得乌烟瘴气。可以离开的人先登记，涉事人员请配合调查，不要再接触电脑。今天不管侬们叫多少人来，我都证明这些人是群演，文件是道具。现在请民警见证登记，涉事人员先配合留下联系方式，客户可自由离开，公司设备和资料先不要动，配合维持秩序，相关人员暂时留在现场。民警同志，不能他们说什么就是什么，今天售楼部还要接待客户，总不能被一帮拍段子的堵着。对呀，打着文件打着能，还专门挑有客户的辰光闹，不就为了博眼球哦？现在这种剧本挺多的。真有身份的人会让自己父亲穿成这样来受罪，演也演得像一点。不要以为弄个文件袋就好吓唬人哦，现在刻章做假证不要太简单嘞。陈丽，你知道你在说什么吗？当然晓得了，你们这帮群演还挺敬业嘛，连我名字都跑练过啊。双方先别吵，涉及身份和文件，按流程核实，谁提供谁负责。可以，资料给民警不给我，他们要真拿假文件，您可得当场处理。我们正规售楼铺被这么一闹，损失谁承担？你这么急着给文件定性，是怕它是真的？一个老人家拎着旧塑料袋讲要看9号楼13层，一个穿工装的讲自家是董事长，侬们不是来哄人啊？啥人是来哄人啊？梅儿，我就是想来看下房子。看房？各种房源都是提前预约登记的哦，不是随便啥人都能看啊。注意你的用词，民警同志，里面有项目公司购房合同原件、开发备案资料、董事会授权书，均为集团存材料，请您现场见证接收。这张看着不像假的，还有编号。侬懂啥啦？现在造假做得不要太逼真哦。我们只登记现场情况，合同和房源信息由你们法务核验，涉及违法线索的，后续依法提交。
这些资料是从集团档案带来的。是，原件随行，复印件留存，公章、起奉章、授权日期都在这里。项目公司登记信息也可以现场查询。购房合同编号、付款流水、网签备案号、交付通知书4项都能对应。9号楼1单元13层确实已经完成合法认购和备案。现在科技不要太发达哦，截图能做，章也能刻了。民警同志，侬们可不要把他们骗了呀！我们没有只看截图，这些人不也是他们带来的？谁晓得是不是串通好啊？一口一个董事长，演得跟真的一样了。你刚才说文件是假的，现在民警核验原件，你又说原件也能造假，那你要什么才算真？至少不能光听侬们一面之词呀。这句话说得对，请求调取售楼部完整监控，包括大厅、沙盘区、沙盘台和后台登录记录，到底是不是勒索闹事，监控最清楚。目前材料显示，这位老人不是无故闹事，他确实有看房和交付核验的事实基础。侬懂啥啦？有情人最会做局了。陈丽，你报警称对方勒索、扰乱秩序，具体勒索金额是多少？谁先提出的？反正他们就是那个意思了。报警不是靠意思来定性的。民警同志，您别往心里去，他也是着急维护现场秩序，一时口误。经理，这话我没听懂，你是在陈述事实，还是在帮他补报警理由？调取完整监控，从廖父进门开始，到我们到场后全部保全，后台记录一棒调除，我马上安排。监控室权限、账号操作记录配合封存，任何人不得再接触后台。凭啥啦？这是我们内部系统，证据也能提前准备。谁晓得监控是不是也动过手脚啦？梅儿，我从进门到现在就想问问房子的事。你们说我没得资格看房，说我买不起，还说我娃是骗子，也是假的吗？项目总，监控后台弹异常了。侬又想污蔑我？我早说了，他们啥证据都能提前准备好啊！资料链条目前能对应上，现在把售楼部完整监控调出来，尤其是冲突前后的原始录像，固定事实。监控又能说明啥啦？你们有钱有势的，文件都能提前准备好，监控难道就不能动手脚喽？经理，监控后台刚才有人登录了。谁让你查这个的？我是问，后台怎么会突然有人登录？民警同志说要调完整监控，我去看电脑，系统提示异地登录，我怕记录被覆盖，就查了账号。这个账号是销售岗权限，绑定人是陈丽。侬胡说八道！我啥时候要登录过监控后台啦？是不是账号泄露？小陈，你刚才有没有登录公司后台？经理，侬也怀疑我啊？陈丽，从现在开始，请你不要再接触公司电脑、销售系统和监控后台，个人手机不要删除、转移与本事件有关的信息，后续依法配合调查。你们凭啥限制我啦？我又不是犯人。没人说你是犯人，但涉及监控后台异常登录，请你配合调查。一个实习生懂啥后台啦？是不是伊拉让侬做假证啊？侬想转正就帮着他们讲咯。我没有。他是不是做假证，不是你说了算。后台记录、账号绑定、设备登录痕迹都能查。当然是侬讲出啥就出啥咯，整个项目都是侬啊，侬想让谁背锅不容易呀。美儿，人家小姑娘只是说看到了，你莫吓她嘛。爷叔，侬不要装好人了。刚才侬儿子一来，整个售楼部都听他的呀。我不是被安排的。刚才民警同志说要调监控时，我看见陈丽拿手机点了很久，页面就是监控后台。侬看错了？我没有看错，有摄像头列表，还有9号楼沙盘区的预览画面。他还跟我说，让我别多嘴。侬胡说！侬就是不留定生他们生命了！侬少在这里装可怜了！一个实习生连客户登记费都提不充当，现在倒会指认我啦？谁告侬的呀？我没有被谁教，我只是看见了。你刚才还让我别嘟嘴。闭嘴！公报告出来！
侬搿种吃里扒外的东西，不配得俺们相貌公保。别动！别碰他，他现在是现场证人，你拉扯、抢夺工牌、威胁开除，所有动作我们都看见了。证人，你配伐？我管自家安厂的人有啥问题啦？他不是你的人，他是星河云厅的工作人员，也是主动站出来说异常情况的。你管不到他，更不能当着民警同志的面抢人家的工牌。民警同志，从我们到场核认开始，现场沟通已有录音留存，录音只用于事实核查和后续依法提交。录音又哪能啦？你们偷偷录音就是设局咯！我才是为了项目呀！陈丽，你少说两句。既然双方都对监控有说法，就不要再争口头了。监控室权限已经封存，原始记录可以调，录音原件也会同步封存，交由警方核验。现在立刻投屏原始监控。从我们进门开始，现场对话已经全程录音，谁说过什么，后面都能核。别争了，调原始监控，现在就投屏，从这位老人家进门开始放。凭啥子看这一段啦？伊后面明明闹事了，伊儿子还带人过来按我呀！你不是一直说我爸先进来扰乱秩序，影响暗场接待吗？那就从我爸进门开始看。原始监控按时间顺序播放，不准剪，不准跳，只看与报警事实有关的片段。原始监控另营封存，不得私自传播。妹儿，我想打听下9号楼还有没得13层的房子啊？这能说明啥啦？问一句房子就一定是客户咯。9号楼13层，侬晓得阿拉搿搭多少一平伐？我先问一下嘛，合适的话。合适？爷叔，阿拉搿里勿是随便光白相的地方。侬预算多少啦？我攒了点钱嘛，也可以跟娃儿商量下。攒了点钱，阿拉星湖云顶是高端项目，接待都有规范的。侬要是随便逛逛，出门左转就有公寓，不要在搿搭耽误我们接待正经客户。我就看下户型，要得不？爷叔，侬勿要乱碰哦，阿拉搿只茶盘老贵啊，弄坏了侬赔不起啊。我当时想过去接待，陈姐不让我。这句话后面单独做笔录。侬闭嘴！你注意态度。我态度有啥问题啦？阿拉本来就是高端项目，伊一进门也勿登记，直接就问最好的楼档楼层，我按流程问预算有啥错？我只是正常筛选客户，维护原厂形象。筛选客户也不是这么筛的吧？侬们勿懂销售流程咯？高端项目接待本来就要先判断够坏力的呀，不然随便啥人都过来问一圈，阿拉一天工作还做勿载啦。妹儿，我不是来捣乱的哈，我就是想买个小点的，离娃儿近些，以后也方便。方便啥？方便侬过来蹭空调啊？这也是你说的筛选客户？我那是提醒伊勿要浪费双方时间呀。侬们可以当时一直站着勿走，正常客户会得这样子伐？那13层还有没得嘛？要是有，我能不能看看样板间，或者看看户型图？把这几句都标出来。侬们只听伊讲得好听，买房啥人勿会问啦？关键是伊有钞票伐？爷叔，侬勿要老盯着9号楼13层了，那勿是侬该看的咯。为啥子啊？我就问下价格嘛。价格一套下来多少钱？侬心里有数伐？了价也要有资格了价的呀。侬预算多少啦？200万、300万，还是准备拎个袋子装现金来买呀？这也太难听了。我哪里难听啦？我讲的是事实呀。销售问预算，天经地义的咯。问预算天经地义，嘲笑客户也天经地义。妹儿，我衣服旧点不代表我不买哈。你要是不方便，给我拿张资料也行嘛。廖父当时真的很客气，资料也勿是随便发的咯。爷叔，侬要是真想买，先把预算讲清爽，勿要浪费纸张。刚才给我们拿资料可没问这么多。是啊，老人家从头到尾也没闹，就问13层。侬们现在当然这么讲了，现场接待阿丽，侬能晓得伐？我要是勿拦着，伊肯定还要继续往里面走。那我能去看看9号楼13层对应的户型不？勿能。为啥子啊？爷叔，我都讲得搿么清爽了，9号楼13层勿是侬搿种预算看的咯。侬要是真爱得慌，去外面公寓坐坐，勿要再来搿搭影响阿拉接待真正买得起的客户。他这哪是塞客，
好像一开始就在赶人吧？老人家也没说买不起，他怎么就认定了？这哪是接待客户，分明一开始就想把人赶出去。老人家从头到尾也没闹啊，就是想问房子。侬么少把剪辑骗了，伊后面拿出来一点乱七八糟的主张，讲伊儿子是老板，我当然要放着个呀。继续往后放，元素不要跳。哟，还带文件过来了。妹儿，你看哈嘛，这个项目我娃儿。侬儿子要是真有本事，还让侬穿这么朴素过来售楼部啊？购房合同、交付通知、打印店10块钱一份，红章都能做得跟真的一样。当时有没有人核验？以上这么忙，我一个销售哪有义务帮伊们鉴定这些假东西啦？你没有义务鉴定，那你有义务采吗？不要在乎搿点义了，还项目公司购房合同原件，侬哪能不讲整个楼盘都是侬家的啦？赶紧把这种人弄走，别影响我们签约。这就过分了吧？真假先不说，也不能踩人东西啊！哪能可能是真的啦？以那副样子，啥人会把真的购房材料交给他啊？那不是普通复印件，把原件拿出来，编号一致，红章位置一致，右下角折痕也完全吻合。监控里被陈丽踢开并踩踏的，就是同一套购房合同和交付材料，合同编号、折痕、付款凭证页全部能够对应。也就是说，当时这份材料确实不是你说的假文件。你说我爸拿假文件勒索，现在文件是真的。我当时不晓得啊，我讲过了，我当时不晓得那是啥啦。伊穿得搿么朴素进来，拎个袋子，讲要看9号楼13层，还拿几张纸出来，啥人会信啦？他有没有说要看房？他有没有拿出资料？拿了又咋样啦？我又看不懂了呀。你看不懂，可以请经理核验，可以联系项目总，可以让客户等候。你选择的是采。经理，侬讲句话啊！我是为了维护安装秩序啊。高端项目，随便啥人都能摸沙盘乱拿文件，以后还怎么接待真正的客户啦？什么叫真正客户？穿的不像就不算客户了？我不是搿只意思呀！一个穿旧衬衫的爷叔，张口就要9号楼13层，啥人不怀疑啦？王炸这样的贵宾客户哪能想啦？你刚才报警说他们父子涉嫌勒索，对不对？对，伊拉就是威胁我了呀。那就麻烦核一下时间。监控里是他先拒绝接待、辱骂、采文件，他报警说勒索是在这些事之后。所谓勒索，是我爸主动索要，还是他把自己做过的事包装成别人闹事？民警同志，当时场面太乱，我们怕影响案场，具体用词可能有误会。报警不是随便用词，有没有明确说对方勒索？我们会调取接警录音。我就是害怕呀！伊拉后来那么多人冲进来，我一个销售当然怕的呀。总部人员到场是在你报警之后，别把时间倒过来。可监控看起来是他先把老人家赶出去，还采了文件，老人家从头到尾也没要钱吧？侬们现在当然咋讲了？刚才侬们勿也笑了吗？勿也觉得伊勿想买得起的人吗？别人错是别人该道歉，你报警是你要负责。把完整监控时间线拷贝出来，报警接警录音一并核对。现在查的是你们指控勒索的内容和现场监控先后顺序是否一致。我只是维护项目高端形象呀，伊穿得介么朴素，啥人相信伊是客户啦？经理，侬讲句话啊！我承认我态度勿好，可我真是为了项目啊！平时勿是一直强调新华云顶是高端项目，客户接待要筛选，要维护安装形象伐？啥人都能进来摸沙盘，拿几张装自家是董事长，哪来买不买房啦？王家是重点客户，9号楼13层，伊看了介久，今天本来就要谈签约，伊拉父子一来，又拍视频又拿文件，我能勿接勿啦？陈丽，你别把我啊拖进去，我只是来看房，你们怎么接待客户是你们自己的事。陈丽，你不要混淆概念，公司从来没有要求销售以衣着判断客户，更没有要求你辱骂客户、踩踏文件、报警诬称别人勒索。经理，今天是你个人接待中情绪失控、服务意识差、判断失误，没有核实客户身份，也没有及时上报，反而擅自扩大矛盾，造成恶劣影响。侬现在讲是我个人问题，刚才是谁让我被伊拉请出去啊？是谁讲不要让伊拉影响王家谈房子啊？是谁让我报警的啦？陈丽，说话要负责任。我只是让你维持案场秩序，不是让你侮辱客户，更不是让你诬告别人勒索。报警也是你说对方威胁你、纠缠你，我才同意配合处理。也就是说，报警内力提供，你作为案场负责人没有核实，当时现场比较混乱，我是基于员工反馈。案场负责人在未核实监控、未询问双方当事人的情况下，直接将客户定性为闹事，这属于管理责任。管理上我确实有疏忽，不推卸，
但核心问题还是陈丽个人接待失误，她的言行不能代表项目。不能代表项目？那9号楼13层呢？经理，侬敢讲那套房子为啥会重新估出来伐？你闭嘴！哪能啦？现在泼我讲啦！刚才王家催着签约的时候，侬不是还让我稳住伊伐？我盯着那套房子，难道也是我个人接待失误啊？什么叫盯着那套房？经理，你不是说9号楼1单元13层可以走流程吗？王姐，您别被他带偏，房源情况我们内部会核实。今天主要先处理陈丽服务违规的问题。9号楼1单元13层，今天为什么会被现场争抢？项目总，这个可能是销售口径没统一，客户之间产生了误会。什么误会？就是陈丽个人接待失误。他为了促成王姐成交，夸大房源紧俏程度，又没处理好老人家的看房需求，才导致双方都盯住同一套房。我建议先把陈丽停岗，配合警方和公司调查。侬要听我讲？这是公司流程，刚才还护着他，现在全推他身上了。经理，我不管你们内部怎么处理，我就问一句：9号楼13层到底什么状态？我交的意向金到底算不算数？别再绕了，把销控系统打开。同时调放源审批流、放售记录、客户跟进记录。项目总，这件事真的是陈丽个人接待失误，他为了抢单才把客户情绪搞成这样，我马上让他停岗检查，所有责任由他先说明清楚。我现在问的不是他骂没骂人，我问的是9号楼1单元13层为什么会出现在销售争抢里？调9号楼1单元13层房源状态、审批流、后台变更记录。全部打开。项目总，现在查是不是跑题了？客户受委屈，我们该道歉道歉，该赔偿赔偿。当着民警的面正好，你怕什么？那套房我已经看中了，经理也说可以走流程，你们内部怎么查我不管，别影响我买房。这套房源我记得不是普通可售房源。项目总，客户看房源老正常的呀，系统里看得到，当然就好加绍喽。经理不可能每套都盯着。前台，你来登录，只读权限，不做修改。系统记录有时候会延迟，后台状态也可能是总部批量调整。我还没看到页面，刚才还说只是销售个人问题，现在连房源都不敢查。我正常买房，售楼部经理亲口跟我说能定，我才来的。亲口说能定，什么时候说的？庭生啊，要是这房子本来就卖不得，我们就莫争了嘛。爸，能不能卖不是他们嘴上说了算，该是谁的问题就查谁的问题。看，系统写着可售，我花钱买房，怎么还被你们这么审？点审批流，没有审批流，怎么释放的？系统同步异常，不会没有变更日记。点后台记录。等一下，后台记录权限更高，实习生不能随便点，万一误触，责任谁担？他只读，你再拦，就是阻挠调查。继续展开操作账号。继续展开调取操作账号，操作时间，完整审批流。后台日记同步导出，法务留存备案。暗场每天流转的房源太多，代理公司也有人维护后台，不能光凭一条记录就定性。对呀，经理讲的对呀，阿拉销售又不懂啥验收代购房源，后台怎么显示就怎么码，凭啥啦都挂我头上？现在查的是谁把已完成网签备案的房源擅自调出销售池？你之前不是说这套房可以正常签吗？还让我赶紧来。王姐，您先别急，系统问题项目会处理。以网签待交付的房子还能拿出来卖，这可不是销售态度的问题了吧？绕过审批改状态，谁有这么大的权限啊？那就让流程说话，展开审批流。无审批流，状态变更直接生效。不应重进销售池的房源，最低也要项目端审批。暗场账号无绕审权限，除非是管理账号。你的管理端账号密码，还有谁能使用？暗场事情多，电脑有时候没锁屏，销售也会过来查房源。经理，侬啥意思啦？侬又想推奔我啊？我就是个销售，哪有权限改保留房啊？别吵，继续点开操作账号。记录还没核实清楚，当众展开怕影响暗场经营。
要不我们去会议室内部查？刚才你当众说我们父子闹事勒索时，没说影响暗场经营，现在查到管理链条就想内部处理了？点开。是侬改的，侬刚才还把我推出去挡枪。解释一下，为什么用你的管理端绕过全禀部审批，将已网签待交付的房源违规改成可售？我不知道那套房已进入交付流程，不知道交付状态就能私自绕审批？不是，我以为只是普通保留房，客户需求急，想着先放出来，后面再补流程。先放出来，再补流程。已售待交付房源是公司核心资产，是你能擅自先斩后奏的？你刚才说暗场只按后台显示销售，现在记录显示是你亲手改成可售。董事长，我真不知道那套房跟您有关，就是看王姐诚意足，想冲业绩。什么叫你先放出来？什么叫后面再补流程？这套房到底有没有问题？到底还能不能签？我真不知道，那是已完成网签备案，等待交付的房源。不知道，我钱也交了，人也来了，你们现在告诉我房源不干净？是不是本来就不卖？那经理怎么敢拿出来？主任，这里面肯定有误会，后台显示可售，我才按流程接待客户，我确实没收到正式通知。房源销售状态是一回事，资产属性是另一回事。你在暗场这么多年，不会连这点都分不清？可后台能点出来，说明系统里已经放开了。谁放开的？经理，你当初可不是这么跟我说的。你说这套稀缺楼层有关系才能留到现在，今天不闹出来，我是不是签了也白签？这已经不是服务差的问题，是有人把不该卖的东西拿出来卖。你们内部能确认这套房源性质吗？能。站住！你现在不要碰任何设备。你现在最需要做的是想清楚待会儿怎么解释。房源状态已售待交付，买料人信息、付款记录、网签备案都在系统里，暗场无权把这种房源重新放入销售池。那我这单未经审批，已售待交付房源资产不应进入销售池。你解释一下，为什么敢把它放进去？系统标的在这儿，审批流没有，解锁记录也没有。你告诉我，9号楼1单元13层为什么会出现在销售池里？董事长，这件事是我工作处理的不严谨。说具体，谁让你放售？谁审批？谁授权？没有谁让我放售，我承认是我判断失误，绝不是故意侵占公司资产，更不是瞒着集团卖房。已售待交付报源，不是你一句判断失误就能重新拿出来卖的。我错了，王姐诚意很足，连续看了几次，又特别满意13层，我想着先给她锁住，后面再补流程。你什么意思？现在倒成了我逼你了？不是，您是优质客户，我当然想服务好您。最近业绩压力大，我怕您去别的项目，才先把房源挂出来。已售待交付房源都能私自放出来，那我们买的房子靠谱吗？董事长，我人罚，该停职停职，但我发誓，我不知道老人家是您父亲，我要知道怎么可能让陈丽那么对他，怎么可能报警？所以不是我爸来，你就能继续签？不是，我是说本来想着王姐资料齐了，先走认购，后续再向项目补报，流程上也许能补回来。也许。我承认我侥幸，这单成交额大，对暗场有帮助。王姐一直信任我们，我不能让客户白跑。经理，你当时可不是这么跟我说的。你说这是刚释放出来的优质房源，名额少，手慢就没了，还说我先交20万一续签，你就能保证签约。我那是为了让您安心，我没有骗您。没有骗我。总裁办主任说这房未经审批不该卖，你又说只是促正交，你到底是在帮我争取，还是拿一个根本不能卖的房子哄我交钱？王姐，您别激动，这房源不是不能卖，只是流程上。少拿流程糊弄我，我问的是房子，不是你知不知道谁会来。9号楼1单元13层到底哪里有问题？我问你9号楼13层到底哪里有问题？你少跟我东拉西扯。王姐，这套房就是流程上有点小误会，我当初只说可以帮您争取，可没打包票一定能签啊。争取？先前你可不是这个说法，你说这套房位置好，楼层佳，手慢一步就没了，还说只要我配合走流程，今天当场就能签。这么多人看着呢，话可不能乱讲，房源最终得看系统，走审批。系统？当初陈丽带我过来的时候，怎么没人说还要审批？你们不是拍胸脯说手续都备齐了，就等我签字吗？这都叫啥子事哦？你跟我交个底，这套房是不是根本就不能卖？也不能这么讲，我也是想给项目冲业绩，
怕您错过好房源，才催得急了些。你急的到底是成交，还是急着哄我把钱掏出来？什么钱？不是还没签合同吗？交的什么钱？王姐，这事儿咱们私下说，犯不着当着这么多人的面讲。什么钱？正常沟通，为什么不能当众说？你们现在知道要项目声誉了，刚才一口一个王总，一口一个贵宾，合起伙把那个老人家往外撵的时候，怎么不怕坏名声？王家，侬不能乱讲的呀！阿拉但是照经理的吩咐接待的呀！你闭嘴！刚才对着老人家一口一句男性话，现在倒想把自己栽得干干净净。王姐，你如果真想弄清楚这套房为什么不能签，就把你知道的全部说出来。好，我说，他收了我20万意向金，说先帮我把房子锁死，9号楼13层不会再带别人看，也不会被别人牵走。款项的性质和去向，后续我们会依法核查。现在先固定好转卡凭证、聊天记录和双方的说法。他还跟我保证，只要我今天过来补齐资料，9号楼13层就能正常签约。要不是他说房子已经锁定了，我会在这里耗这么久。20万进了哪里？立刻通知财务，同步调取销售系统，核查这笔20万意向金的去向。你们查，马上查！我钱是真给了，他亲口说帮我锁9号楼13层。王姐，你别乱说话。我乱说？你收钱的时候怎么不说？你说房源紧张，让我先交20万意向金，晚一步就被别人抢了。同步查首款流水、意向金、诚意金、认筹金，所有科目都查。调王姐名下客户档案、手机号、证件号、意向房源、收款记录全部核对。王家，侬是不是记错他了？有些客户先拨代理公司或者私下转账表表诚意，这个不一定算项目收款的呀。你什么意思？刚才你一口一个王总。房源状态是误会，采文件是误会，报警说我们勒索也是误会，现在20万也成误会了。如果涉及客户款项去向，后续你们都要配合调查说明。民警同志，这可能是客户和销售之间沟通不清，项目收款有正规流程，不可能随便进账。所以我现在就在查流程。9号楼1单元13层，看见没有？我没撒谎，他说给我锁的就是这套。项目系统里没有这笔20万。涉及客户隐私的账户信息全部打码保存，原始凭证由客户本人、警方和法务3方分别留存。没有，你们公司没收到，那我的钱呢？王姐，你先别激动，也许是系统延迟，也许是财务还没入账。3天前的款到现在还叫系统延迟。主任，销售系统、项目收款流水均未查询到王姐20万意向费的入账记录。以目前核查结果看，公司账户未收到该笔款项。这不是私收款项吗？怪不得敢说能锁房源，原来是绕开公司操作。你说话，我钱到底给到哪儿了？你当时还说不用担心，公司这边你能安排，20万不是200块。房源是你违规放出来的，客户档案也挂了9号楼13层。现在项目系统没有20万入账记录，公司也未收款，钱进了谁的账户？20万没有进公司账，那钱进了谁的账户？现在不要再私下联系任何人，你说清楚，王姐转给你的20万收款账户是谁的？经理，你什么意思？我那20万不是交给项目的吗？你当时说先锁房源，合同流程后补。王姐，你别急，我没说不给你办。公司系统没有这笔款，财务流水没有，认购流程没有，房源还是已售代付房源资产，你拿什么办？主任，我错了，我真是一时糊涂，想先稳住客户，后面再走流程。钱我没想吞，马上退给王姐。你收着，收在哪儿？收在你自己口袋里，也叫公司诚意费。我用的是个人账户，个人账户收20万。刚才还说人家父子闹事，结果自己先出事了。主任，您给我一次机会，停职降职我都认，钱一分不少退，绝不让客户损失。不是你说退就退，私自将已售待交付房源重新放入销售池，个人账户收取客户款项，还未如实说明现场情况，这些都要进入内部审计，涉及违法犯罪线索的，依法移交。别上升到那么严重，这真不是诈骗，就是内部流程没走好，一时糊涂，内部误会。内部管理失误，是不是误会，不由你自己定性。你一句误会，就想把我20万糊弄过去？
侬侪听见了，经理有问题，迭个也是伊一个人的问题，可迭个勿能证明侬父子俩没撞死阿人。侬是董事长，侬爸是侬爸，带介许多人冲进来，勿就是想把责任侪扣到阿拉身上吗？董事长，这件事我认，我马上想办法把钱退回去，该怎么处分我都接受，真不是恶意，就是暗场内部沟通出了问题，我一时糊涂。一时糊涂？我给你钱的时候，你可不是这么说的。钱的去向后面要逐项说明，现在不要用误会2个字替代事实。20万没进公司账户，那不就是私下收了？刚才还说人家父子勒索，结果自己这边先出事。怎么不替你经理解释了？我解释啥？伊收没钞票那是伊的事体，我只是接待销售，经理哪能操作网员？陈丽，你刚才不是还说？我说啥了？侬侪都看见了吧？伊拉现在就是想把所有脏事侪泼到我身上来。是你们先报警，称有人勒索闹事。我报警有错吗？我当时害怕勿行伐？一开始伊拉父子俩啥身份都没讲，拿了一堆文件进来，后头又冒出来一帮人叫伊董事长，为了啥人勿要吓牢啊？伊拉讲要让我下跪道歉，还讲让我滚出项目，迭个勿是威胁是啥？姑娘，话可不能这么说噻。爷叔，我晓得侬现在有人撑腰，可我也是人啊，我也要吃饭，也要做生活的。我讲错闲话可以道歉，可侬勿能毁我一辈子。没有人审判你，现在只是核实你在工作期间的行为。吓人！侬侪把总部监察法务侪叫过来了，当着介许多的面讲要处理我，勿就是想让我彻底做勿下去了吗？陈丽，你经手的第3笔客户回款去向不明，你说你只是普通销售，没有权利。辱骂客户是谁做的？阻止正常接待是谁做的？报警说我们勒索，又是谁配合说的？判断错了就不用负责。凭啥子让我负责？伊才是经理。陈丽，你不要乱说。我乱讲，就算经理有问题，也改勿脱侬父子俩威胁我下跪，叫我滚出项目的事实。还有哦，我是代理公司派过来的人，侬没资格一句话就让我失业。我讲错了吧？经理有问题是伊的事体，可刚刚侬拉是勿是威胁我啦？是勿是叫我下跪？是勿是讲让我滚出项目？大家侪听见了吧？伊有钱有势，带总部的人过来，就是想整我这个小销售。你说清楚，谁威胁你下跪？就是伊讲让我滚出项目，还讲我这辈子不要再做销售。我是代理公司派来的，我的劳动合同在销售代理公司，工资也是代理公司发的呀。就算我有问题，也该代理公司通知我，按流程来。你辱骂客户，试图接触监控后台，配合虚假报警，都发生在星河云亭案场。案场也不是侬拉想哪能就哪能啊！有钱人一句话就能炸掉普通人的范围啊！侬闭嘴！侬一个实习生懂啥啦？伊拉今天能整我，明朝也能整侬。所以你的意思是，项目公司没有权利要求代理公司更换驻场人员？对，侬没权利直接开除我。我说的是，项目公司有权要求代理公司更换不符合服务规范的派驻人员。你的僚际关系由代理公司依法处理。大家侪听见了吧？伊承认了，民警同志，伊就是用董事长身份逼我失业。你们项目和代理公司之间有没有相关约定？按合同说话。合同也不能大过法律。侬今朝敢帮我赶走，我就告侬拉越权处理，告侬拉仗势欺人。廖庭生，侬凭啥让我滚出项目？把销售代理服务协议拿出来。我再讲一遍哦，我是代理公司批制的销售，不是侬项目公司的人。侬凭啥让我滚出项目啊？凭侬有动力？凭侬一句董事长啊？我承认我闲话讲了难听，可现场摩擦啥地方没有啊？只有只要产业该是代理公司来处理我，侬拉跳公司叫我滚，不就是越权开除伐？民警同志，今朝介许多人拿身份压我炸我范围，总归要讲规矩的伐？这是星河云亭项目与销售代理公司签订的销售代理服务协议。陈丽确实不是项目公司劳动合同员工，但他能在这里接待客户，使用销售系统，佩戴项目工牌，对外代表星河云亭销售房源，依据正是这份协议。乙方派制人员在现场的行为，视为乙方履行服务协议的一部分。意思就是他不是项目公司员工，也不能想干什么干什么。专项条款写明，乙方人员不得因衣着、职业、年龄、口音、消费能力歧视客户，不得侮辱、驱赶客户，不得损毁资料或项目文件，不得虚构事实报警投诉，损害甲方品牌形象。我没损害品牌形象呀。陈丽，项目公司要求你暂停在星河云梯案场接待客户，凭的不是气话，也不是身份，
而是代理服务协议和现场服务规范。至于你的劳动关系，由代理公司依法处理。条款有效，项目公司有权依约向代理公司提出清退派驻人员追究违约责任，并保留因品牌损坏、客户投诉、虚假报警产生的一切追偿权利。现在你还觉得这是越权吗？行啊，清退就清退吧。代理服务协议约定，乙方人员损害甲方品牌形象、侮辱客户、虚假报警的，甲方有权要求乙方立即更换派驻人员，暂停其案场权限，并按协议追究乙方责任。我又不是只能在新湖云地买房子，换个楼盘我照样买得动。清退就清退吧，我又不是侬拉集团的人，大不了不在新湖云地买房了，外头楼盘多的是，我换个案场照样买得动。你刚才说什么？我讲我换个楼盘照样买，侬拉有本事管新湖云厅，还能管曲城所有楼盘啊？这要是换个地方继续卖，谁知道下一个被骂的是不是我？刚才还说是误会，现在听着口气，根本没觉得自己错。关侬拉啥事体？侬拉买侬拉个房子，少了此地站队。刚才所有监控、录音、现场处置过程，全部按时间线整理。侬拉整理搿些做啥？不是已经要清退了吗？还没结束啊？把完整证据链整理成内部事实报告，先发布代理公司总部，要求他们依法违规处理。通报范围呢？集团合作项目范围内同步暂停涉事人员进入，涉及行业报备的，只提交必要事实材料，个人信息依法打码，不做网络曝光。侬还是要对我生路啊？没人要断你的路，我们只是不能让歧视客户的人继续代表集团接待客户。廖庭深，通报范围是项目内部还是集团体系？先发代理公司总部，再发行业协会。不来塞，侬凭啥发行业协会？这个是我跟侬拉项目的事体。别激动，现场还在取证。你现在的每一句话都可能写进笔录里。不是挂出去，是事实通报。客户接待中的辱骂、歧视、虚假报警，已经影响项目品牌，也影响行业服务秩序。这下不是丢一个案场，是职业污点。普通人买套房不容易，凭什么被他这么羞辱？把涉及辱骂、歧视客户、虚假报警的人员列入集团合作项目准入限制。凭啥啊？我不过是代理公司的人，又不是侬拉集团正式员工，侬拉凭啥把我列进集团合作项目准入限制啊？代理服务协议里写得很清楚，星河云厅有权对合作案场服务人员进行准入和清退管理，也有权把重大违约行为同步给合作方和行业组织。那是代理公司的事体啊，我有没有错，代理公司说了算，总归是代理公司讲了算。代理公司说了算的是劳动关系，客户被辱骂、被歧视、被诬告，项目声誉受损，公共处置资源被占用，这些不是一句代理公司员工就能抹掉的。不好法，侬拉不能这样子对账取义的呀。我们会形成完整事实报告，对外说明只公布必要事实和整改措施，所有客户人脸、账号信息都会打码，不进行情绪化曝光。廖庭深，我承认我态度不好，可侬不能一句话就断我生路呀！我就是个打工的呀，侬拉集团介大，非要跟我一个小小来过不去吧？你刚才报警说廖父勒索的时候，有没有想过一句话也能断别人的路？你说廖父是来碰瓷的，说我们父子是骗子。如果今天没有监控录音和文件，你觉得廖父会被怎么带走？你有没有给过他解释的机会？亚叔，我错了，我刚才就是嘴巴快，我真的不是顺心的呀。我有眼不识泰山，侬老人家不要讲我一般见识呀。亚叔，侬帮我讲两句好吧？侬是当事人，只要侬讲不追究了，伊拉肯定不会把事体做解决的。廖庭深最听侬的话了，侬就当我是个不懂事的小姑娘，我还要吃饭过日子的呀。女娃子，今天是你先欺负人。亚叔，我都已经跟侬赔罪了呀。我一个小销售，真要是被列进集团合作项目准入限制，以后哪能过日子啊？我又没做啥伤天害理的事，不是多讲了几句话伐？侬拉还记，我都道歉了，还不来三啊？非要逼我做不下去，侬拉才痛心啊？女娃子，道歉不是一句话，你刚才不只是说错话，你是没把人当人看。我
哪能不把人当人啦？我每天去接待介多客户，凭啥一眼就晓得啥是真客户，啥是假客户啊？所以你就可以骂人，可以踩文件，可以报警说我们勒索。这个不是因为侬拉表现得太古怪了吧？穿成这样的老头子拎个塑料，一进来就问9号楼13楼。陈丽姐，客户问房源本来就该接待的。侬闭嘴！侬现在当然会讲漂亮话，侬抱牢大腿了是吧？再威胁证人，记录里会加上这一条。我承认我态度不好，可侬拉不能把所有责任侪推我身上吧？我为啥会看错？还不是因为伊自家不想买得起搿搭房子的人。你再说一遍。我讲错了吧？新湖云庭是啥项目？进来的客户哪个不是体体面面啊？伊穿旧衬衫，鞋子上侪是灰，手里还拎个塑料袋，啥人看了会觉得伊是董事长的野老头子啊？侬拉现在有身份了，当然哪能讲才对？可伊要是一开始就穿了像个有钱人，拿得出像样的东西，我会得这样吗？讲到底是伊自家不像。我只是我看到的判断啊，伊为啥不穿像有钱人一点？为啥非要穿成这样来为难我啦？我讲错了吧？这里买的是高端楼盘，伊拎个塑料袋，穿件旧衬衫，啥人看得出来伊买得起房子啊？我每天接待介多人，凭啥不能3？要把乘空调、乘四合的侪当贵宾？这个项目还哪能做啊？够了。侬当然觉得够了，侬有钱，一句话就能让我滚出行业。可我只是正常判断，是伊误导了我呀。陈姐，叔叔刚进来问得很客气，他没有误导你。闭嘴！这里有侬讲闲话份伐？他是证人，他当然有说话的份。爷嫂，侬自家讲，我要是一开始晓得侬的身份，我会得这样伐？侬穿成这样进来，我哪能判断啊？女娃子，我穿啥子是我的事，你怎么做人是你的事。老人家，刚才我说你们像骗子，我没弄清楚就跟着瞎说，对不起。侬拉刚才也在看到的呀，是伊拉洗脑的，我只是正常维持接待秩序，侬拉不能现在侪装成好人了吧？监控都放了，谁先赶人踩稳健，我们都看见了。叔，对不起，我刚才也笑了，还说穿成这样不可能买房，是我嘴欠，我也不对。听陈琳说你们碰瓷，我就真以为你们是来讹钱的。叔，对不起。侬拉刚才明明也侪是这样觉得的呀。我们错了，所以我们道歉。你呢？我不是要你们咋样，我也不是啥子大人物，我就是来看看房子，想以后离我娃儿近一点，能帮他带带娃。我穿旧衣服是我舍不得扔，不是我低人一等。算了，你们以后莫再这样看人就行。叔，对不起，刚才我没弄清楚就乱说话。叔，以后不会了。算了，都算了，以后莫再这样看人就行。穿得旧不一定就是来占便宜的，说话慢也不是好欺负的。叔，我刚才嘴欠，跟着他们乱说，说您碰瓷，我给您道歉。爸，您坐着。老人家，对不起，我看您拎着塑料袋，就以为您不是来看房的，还跟着笑了。是我们不对，刚才陈丽说您闹事，我们也没问清楚就信了，对不起。该道歉的道歉，该配合调查的配合调查，不要再煽动现场情绪。煽动？现在到底是啥人在煽动？刚才侬拉不是觉得伊拉像骗子伐？现在看伊有情有势就三倒个，侬拉看清爽，伊是董事长，伊一句话啊就能让我丢工作。商集团合作准入险字，以后没饭吃。是你辱骂客户，是你诬告，是你试图动监控，没有人逼你。陈丽，相关证据还在调查中，你不要再做影响事实认定的事。怎么？我连搜我的距离都没有啦？侬拉这么多人围着我一个普通销售，逼我认错，逼我丢工作，不就是仗着伊是集团董事长伐？刚才监控不是都放了吗？
监控能说明全部吧？侬等着，我一定发网上，让所有人看看侬拉资本家怎么欺负小员工。不用抢着发。品牌部法务先整理事实说明，只公布与公共利益和客户权益有关的必要信息。监控录音作为证据封存，依法提交，不在网上直接扩散。我们要说清事实，也要守住程序，不能让任何人断章取义。先别急着发。怎么破啦？侬也晓得发出去不好看伐？一个大老板带介多人围着我一个小销售，侬拉再那么贱，也走不了这桩事体啊！我不怕发出去。我只是要先把暗场今天该承担的责任说清楚，否则外面的人看完只会以为是销售素质差，经理管理觉得今天我爸被拦、被骂、被诬陷，不是，是暗场接待标准出了偏差。销售判断客户资质时，仅凭穿着、言谈这些外在元素下定论。啥叫外在条件？买高端房子不看客户实力看啥？啥人都能进来摸沙盘、问房源，那迭个暗场还哪能做？你们也是陈丽羞辱我爸的事，刚才你们有人拦吗？他说我爸买不起的时候，有人提醒先核实需求吗？他把人往外赶的时候，你们有人告诉保安客户没违规不能动手吗？算了嘛，莫把事情闹得太大喽。爸，这不是闹大，今天是您来了，可如果换成别人呢？换成真想买房攒了一辈子钱的人，被他们这么羞辱一顿，最后只能低着头走出去。星河云庭卖的是房子，不是给暗场人员一把尺子，让他们站在门口量客户的尊卑。廖总，是我们督导不到位，我有责任。当然有你们的责任，但今天我要追的不只是你一个人的失职。从客户进门那一刻开始，谁接待，怎么接待，什么情况下可以拒绝，什么情况下必须上报，过去有没有书面标准？有基础的接待流程，但落地执行的细则没有盯紧，不是不细，是被你们默认的潜规则盖过去。第一条整改原则，从今天起，任何人不得再以穿着、口音、职业去判断一个人有没有买房资格。董事长，我记下了，即刻督办落实。光记下没用，客户进门后，谁接待，谁解释，现场竟没有一个正常申诉出口。陈丽能在出事后登录监控后台，说明暗场还有第二个漏洞。我没有噻，侬拉不要啥桩事体都往我头上扣。有没有删？后台日志一查便知。如果不是前台实习生说出来，如果监控真少了一段，客户怎么办？是我们制度督导不到位，我有责任。不是一句管理责任，是制度失守。记：第一，前台、洽谈区、签约区、公示投诉直达总部渠道，电话、邮箱、二维码都要有。客户投诉不得由暗场截留，不得由涉事人员自行处理，投诉直达总部，禁止暗场截留，涉事人全程回避。第二，接待区、沙盘区、签约区监控按集团期限保存，任何人不得私自删除、覆盖、导出、剪辑。后台权限重新梳理，销售不得接触监控后台。暗场经理调取监控必须提交申请，经监察部双人审批，全程留记。我立刻牵头梳理权限，当天完成收回，写进整改清单，明确责任人、时间节点、负责人。今天是我父亲站在这里，你们才慌。后台日记完整封存，谁登录过、什么时间、做过什么操作全拉出来。以后每次调取监控必须申请、审批、留记。明白。侬拉可是针对我，我就是看了一眼后台，凭啥上升到制度啊？因为你不是第一个敢这么做的人，也不能让你成为最后一个成功这么做的人。你想删的不只是监控，是一个老人被羞辱后的证据，是客户讨说法的底气。这确实该改，不然以后谁敢来买房？董事长，我承担集团督导责任，投诉渠道、监控权限、保存制度，今天内出台临时措施，3天内提交正式整改方案，还有暗场培训，每个人签字确认。再发生按衣着赶客、辱骂客户、阻断投诉、私碰监控，直接停岗调查，代理公司同步承担责任。这些写进去，谁来盯？我牵头督办。今天开始，暗场所有制度重新梳理，签字不是为了好看，出了事，签字的人就要承担责任。今天的问题不只是陈令一个人嘴坏，客户进门有没有人接待、问需求、介绍户型，还是你们所谓流程，就是先看鞋、看衣服、看包。星河云庭卖的是房子，不是门槛。普通客户进来有没有资格喝水、问价格、看沙盘？有。所有客户只要进门都必须按时客户接待，必须，不是建议。侬讲得轻巧，真让这些没购房意向人都进来门啊，销售些天啥都不用干啦，谁被他们浪费死过吧？所以你到现在还觉得判断一个人买不买得起是你的权利？成交之前先学会做人，把普通客户接待标准流程加进去，进门问候、需求登记、价格说明、样板间、带官、告知、投诉指引全部重新培训，培训后考核、现场抽查、暗访复查，考核不过不得上岗，连续不过全部离场。董事长，我们以前也没人教这些，没人教不代表可以轻慢人，现在教，学不会就走。星河云庭不缺会卖房的人，缺的是知道客户是人的人。
伊就是个实习生，伊懂啥？伊刚来乱说话，害我变成这样。你还想威胁证人？刚才你说实话的时候，怕不怕？怕，可我看见了。叔叔进门的时候，我也觉得应该有人接待他。陈丽让我别多嘴，我觉得不对。他敢在压力下说实话，尊重事实，也尊重客户，这样的人留下。你留下。刚才你被威胁，还是把看到的说出来，这比会被多少销售卡数都重要。以后星河云庭需要的，就是敢说实话的人。董事长，我只是说实话。他的实习期正常保留，后续重新安排培训。谁再因作证为难他，直接记入监察记录。明白。小姑娘，莫怕嘛。从现在开始，暗场暂停接待。董事长，外面还有预约客户，今天周末直接停的话，还想着成交，证据没封存，责任没理清，人员没隔离，继续接待就是把问题埋进成交里。我马上安排暂停接待公告，口径写内部整顿。不要模棱两可，该承担的承担，愿意改期的改期，不愿等的按规定处理。我亲自盯办。监察部牵头，封存监控室、前台电脑、销售系统、后台登录记录、在管名单、排班表、客户强账，一份不能少。我带人处理。阿拉个手机侬拉凭啥看？我又不是侬拉公司正式员工。公司电脑、销售系统、监控后台属于项目资料，我们会依法封存。你的个人手机，公司无权私自查看，如涉及案件线索，由公安机关依法处理。你现在需要做的是不要删除、转移与本事件有关的信息。相关情况后面要做笔录。你现在不要离开。出入口暂停新增接待，已经在场的客户愿意等说明的可以留下，想离开的自愿登记联系方式，方便后续说明。任何人不得拦嘴。爸，腿还疼不疼？没得事，你先忙你的正事嘛。我爸受伤的事项单独列出来，不要混在员工处分里。历史投诉全部清查，歧视接待、辱骂客户、异常退访投诉撤回。赔偿和责任认定会单独成卷。我现在就通知总部调取历史数据。不用看了，封存以后谁碰谁担责。要不算了嘛，莫闹得太大喽。爸，这不是闹，他们今天轻慢的是您，明天就会轻慢另一个穿着朴素进门的人。要是只让他们道个歉、鞠个头就翻篇，以后这里的规矩还是改不了。廖总，我来晚了。今天暗场发生的事是我们管理失职，我代表公司向您、向老人家郑重道歉。不是先向我道歉，廖叔，对不起，我们派驻的人员言语轻慢您、驱赶您，还导致您受伤，报警也没有核实事实，这不是误会，是我们管理彻底失手。检查、治疗、复查和相关的补偿，我们全部承担。我不要你们赔啥子面子，我就想以后莫再这样以貌取人了。廖叔，我还可以道歉呀，我真是不能道歉。站起来，真心不是跪给别人看的。这里有监控、录音、受伤记录和不实报警禀述。今天我要的不是谁鞠躬更深，谁哭得更惨。第一，我父亲受辱受伤的事，赔偿金额、支付时间、对接责任人全部写清楚。第二，陈丽和售楼部经理的处分方式、书面结果出具时间、对应的责任人全部写清楚。就在这里写，代理服务协议里明确约定了现场管理责任条款，整改方案不落地，集团有权按协议继续追究违约责任。负责人，我真不是故意的呀，侬不能把我一个人推出去啊！闭嘴！廖叔，我代表代理公司再向您正式道歉。道歉我听到了，现在把赔偿金额、责任人和执行期限一项一项写清楚。道歉已经听到了，接下来写事，赔偿金额、责任人、执行期限全部写清楚，一个字都不能糊弄。莫为难别个嘛，查清楚就对了。爸，今天不是为难谁，是让以后进这里的人不再被为难。董事长，王姐那20万我认，我马上退。就是我一时糊涂，跟暗场没关系，也没造成实际损失。你现在没有权限接触任何系统，也别解释成私人借款。真是借款，王姐着急要房，我帮她协调。你当时可不是这么说的。你说9号楼13层马上能签，不交就没了。你还发房源截图，说内部关系打点好了，定金先进你个人大户，不然公司流程慢。个人大户？那我们之前交的认轴是不是也有问题？我上个月也被催过，说先占房源。继续查。调近3个月房源状态变更，重点查已网签备案、等待交付的房源，锁房、解锁、客户备注，还有全部收款登记。
这只是正常跟进。暂存需要你删客户备注，需要你绕开项目账户，需要私动以网签备案的房源。所以，不止我一个人受害。今天要不是廖总在，这些是不是都压下去了？不会压，所有客户款项配合逐笔核查，涉及违规的全部追缴。写进整改方案。老人家，我刚才态度不好，我认错，我今天就退钱，求别把我送审计。你骗的不是我一个人的脸面，是别个掺了半辈子的血汗钱哦。即刻暂停售楼部经理职务，收回公派系统账号和管理权限，违规收款全列入追缴清单，资料同步封存。涉违规收款、异常调房、隐瞒事实的，先移交内部审计；如涉违法线索，依法报案配合调查。把我们的付款记录也全部核对一遍，对，一笔一笔都要查清楚，一笔一笔都要查清楚。经理的事是经理的事，跟阿拉有啥关系啦？我承认今朝态度不好，可我就是最快咯。3年上班没杀错客户，那么不能因为一句话就斩我反胃吧？董事长，按您的要求，我们调了近半年的客户投诉记录，也让代理公司后台导出了内部工作群记录。你们凭啥发了聊天记录啊？工作群查的是项目服务相关内容，你代表暗场接待客户，不是私人闲聊。那个人本来就不骂呀，他就是来蹭空调、蹭说客的呀。投诉能说明啥啦？客户动不动就玻璃心，董行也会抹黑我们呀。你们早就拿这些截图顶阿拉个嘴。单独一条投诉当然要核实，可投诉内容、群聊内容，今天监控里的接待方式已经形成完整印证，报警内容与监控存在不一致，后续我们会依法核查，涉及侮辱名誉侵权等问题，也可以依法主张权利。廖叔，对不起，是我们管理失职、培训失职、用人失察。别光跟我说，后来那些被他骂过的人也该有个说法。是，我们会逐一回访道歉，书面整改，赔偿方案也会提交。陈丽怎么处理？陈丽即刻停止暗场所有工作，退回公司接受调查。经初步核查，他涉嫌严重违反员工手册和服务规范，我们将按法规制度启动解除程序，限期出具书面处理结果。能不能开除我？我把公司买了多少套房啊？我没有功劳还有苦劳了呀！你的业绩不是你清办客户的免死账。集团合作项目准入限制同步生效。调查处理期间，陈丽不得再参与集团旗下项目的销售渠道和接待工作，事实函告附必要证据，个人信息依法做脱敏处理。叔，我真的晓得错了，我以后再也不干了，侬帮我说句话呀！你不是今天才不敢，你是早抓到了才说不敢。陈丽，关于你报警内容与现场监控不一致的情况，请你配合我们进一步做笔录，是否构成谎报警时或其他违法行为，后续会依法认定。王姐，你的钱也要查清楚。廖总，我就是真心想买房，经理说9号楼1单元13楼能给我留着，我才转的。这笔钱没有进入项目公司账户，也没有进入代理公司对公账户。不是我一个人收的，客户自愿给的意向金，我只是先代收，准备后面走流程。既然是代收，收据在哪里？合同在哪里？公司授权在哪里？那我的钱呢？20万不是小数目。9号楼1单元13楼是已售待交付房源，不具备对外收取意向金条件，代理公司的人没资格碰，暗场经理更没资格私下收。交代清楚这笔钱的去向。还要继续装吗？王姐，经公司核对和警方现场登记，这笔20万确未进入项目或代理公司对公账户。为避免您的损失，代理公司先行垫付，退回原转出账户。售楼部经理个人收款部分，后续由公司追缴并配合司法核查。谢谢民警同志，廖总，谢谢您。钱追回是因为事实该查清楚，但你被骗，不代表你刚才做过的事就不存在。我爸进来只是想看一眼房子，他没碍着你，也没抢你的东西，可你嫌他穿的朴素，说他买不起房，还让人把他赶出去。算了嘛，钱追回来就好喽。爸，这不是钱的事。廖叔，对不起，刚才我嫌您穿的朴素，说您不像真心买房的，还催他们把您和您儿子赶出去，是我不对。我只看穿着说话，跟着他们一起以貌取人，我向您正式道歉。以后莫再这样以貌取人就行。不会了，真的不会了。之前嫌您穿的朴素，还催人赶您走，是我不对，我向您道歉。钱追回来就好了，以后莫再这样以貌取人。
口头道歉到这里为止，现在把文件拿出来。第一，廖叔全部医疗费用由代理公司先行垫付，并按责任比例赔偿。钱什么时候到位？今天下班前先打医疗预付金，赔偿金3日内付清。暗场暂停接待，销售权限冻结，未经集团复核，不准接客，不准收钱。陈丽及时停止暗场工作，退回代理公司调查，依法启动解除程序，集团范围暂停准入。侬就在啥子嘛，把拉侮辱啊！是你先把别人的体面踩在门口的，后续笔录还要配合，别在这里干扰。违规调整已受待交付房源状态，个人账户收客户款项，停职移交审计，涉法的依法报案。董事长，我真的只是一时糊涂。你的糊涂不止一笔，所有违规收款限期追缴，资金去向、客户损失、房源记录全部核查。王姐20万意向金已追回，其参与言语轻慢驱赶行为已当面道歉，相关内容记入事件记录。我认可。你们今天赔的不只是钱，是我父亲被赶出去时丢在地上的体面。董事长，我保证整改全部落地，每一项留痕，每个节点回传。总裁办盯赔偿，监察部盯追缴，法务盯司法，暗场整改同步督办。明白？明白。明白。董事长，公开通报的口令按完整事实和整改措施来拟。不遮，不美化，也不让任何人断章取义。明白。一个销售而已，停岗调查就停岗调查，还要集团准入限制和公开通报，是不是太狠了？说到底不就是董事长父亲被怠慢了吗？普通客户哪有这种待遇？董事长，类似说法已经扩散开了，有人把重点带成您替廖父出气，说我们处理过度。我们可以在通报里多强调是个人行为，尽量不要扩大。派驻销售言语轻慢客户，报警与监控不一致，暗场负责人违规调房源，个人账户收项目，桩件都有实据，不存在过度一说。要不要突出廖叔的身份，说明他是您父亲，外面的人也会理解您为什么这么重视。莫写这个，我就是来看房的，写你父亲干啥子？要是非得因为我是你爸才有人道歉，那不是董事长父亲的人被骂了就该忍着噻。不用突出我爸身份，完整事实照发，但定性要改。改成什么？不是员工得罪我爸，也不是项目给谁出气，是一个客户穿着普通，说话客气，愿意讲理，却被当成可以随便羞辱的人。如果今天被骂的是你们的父亲，你们还觉得一个销售没必要闹这么大吗？记下来，他羞辱的不是董事长父亲，而是每一个穿的普通、说话客气、愿意讲理的人。按处置单发布完整事实和整改通报。经核查，陈丽言语轻慢客户，阻碍正常咨询，损毁纸质文件，事后虚假报警，诬告他人勒索，并试图登录监控后台影响证据留存，即日起解除劳动关系，列入集团合作准入限制名单，配合警方依法处理。阿拉没介大的错啊！售楼部经理违规调整已受待交付房源状态，私收客户意向金，纵容服务违规行为，即日起暂停职务，移交审计及司法核查，所有违规款项全额追缴。星河云庭暗场即日起执行3项硬性规则，不得以衣着、口音、年龄判断购买欲望，监控后台权限收归监察部统一管理，所有客户投诉直达总部备案。每位客户进门先递水再问需求，不许凭外表区别对待，不是贴在墙上就算整改。普通客户再被晾在沙盘边，谁负责？投诉被压下去呢？当班负责人直接停岗，代理公司连带处罚，全员培训、考核和监控抽查，每周上报总部，并承担廖叔的受伤赔偿。投诉压下查实，按隐瞒重大服务事故处理。爸，9号楼1单元13层，手续重新归位了。那房子不是说早就给别人了吗？廖叔，对不起，那套房的违规放修已经撤销。网签、付款和交付手续全部重新核查完毕，今天就在这里按正常流程给您办理入住。老人家，之前是我说话难听，对不起。以后莫这么看人就行了。爸，
今天搬家，要不换一间？衣服没得错，错的是那些看衣服下菜碟的人。廖叔，欢迎回家。9号楼电梯提前检查过，搬运通道已留好，您慢点，不着急。莫扶哈，我自己走得动。以后你忙你的，莫老是惦记我。爸，这房子很好，好得很。